袂歹势啦。咱先请起立，互咱来恭喜。好，讲新婚啦吼，新婚的第一礼拜，第一届的礼拜拢是足忝的，尤其是拜咱举行婚礼，计讲爱做礼拜，因为我才无顺便计讲做礼拜是嘛，我毋知咧做啥。你当想着因足忝嘛吼，因为欠骨了，所以计讲吼，下早吼，还佫有真侪代志爱处理，要参加迄个礼拜，其实还佫咧，人讲还佫咧戆神啊。总是迄个欢喜的心吼，是暗藏袂掉。人讲新婚有新的祝福，也有上帝新的人生所享受互因家庭的功课。第二，咱要讲合一的肢体，上帝互咱学的第二个功课，合一的肢体，合一是足重要。总是咱若无先认清楚。咱每一个人拢是肢体，咱无法度做到伫合一。好像是讲咱即摆好有一边玻璃破去要修理啊，吼，讲啊会晓人啊，吼，足侪人拢走来，大家徛伫遐徛足久的，毋知要哪下手。为虾米？毋是讲袂晓啦，大家拢知，但是无人知影伊举啥物款的工具啦。大家拢知影吼，这玻璃破去。先甲伊扣起来，吼，举扫帚甲扫起来，甲扣互清气，看倒，吼，量出招咱电挂，找啊，甲电去，用啥物款的灯啊，啥物款的光辉啊，大家拢会知，讲拢真够讲，讲就开始要举扫帚，啥物举，毋知，啥物扫毋知，啥物去买毋知，啥物来电嘛毋知，总是有足侪人徛伫遐咧看。所以咱发现，咱若毋知影咱家己是扮演啥物款的角色，咱是会晓扫帚，较爱举扫帚的，负责讲的，还是挂玻璃的。咱若无认清咱家己的角色，咱就无法度演好咱家己角色所爱扮演的，咱嘛就无法度来做好一件代志。虽讲迄个代志放伫遐，大家拢知，安怎处理，大家讲较明了，都是安怎做，无看着。这互咱看见要合一大成，咱要先知影，咱每一项所扮演的角色的重要。咱咧先知影，咱到底伫教会，伫咱的人生内面，上帝互咱啥物款的使命，互咱啥物款的身份，啥物款的恩赐，咱才有法度伫侍奉、伫家庭、伫人生的中间，发挥咱的恩赐，最光、最合一的器具。总是咱若要做一个合一的肢体，真重要。咱先大先知影咱家己所扮演的角色。所以上帝经文内面11章19、21讲，伊要互咱有一个合一的心，大成要拄起咱旧的心，赐咱一个饱的心。伊大成要将咱旧的心拄起，佮赏赐咱一个饱的心。旧的心，咱要用另外一个角度来看。有当时咱讲，迄个旧的心就是啥物？迄个人家晓看家己，迄个人家想伊家己介意。伊个人敢若自我为中心，伊家己要安怎就安怎，伊无管待别人知。总是信仰的，互咱看，毋是看到迄个问题。信仰甲咱看啥？是你爱徛另外一个角度，当你来看见迄个旧的心是即款的现象的时，毋是会互咱活落伫迄个现象内面的。咱信仰甲咱讲，是你爱徛另外一个角度来看。咱家己的心内是啥物款的健康？当你若是敢若看到家己，当你敢若想你家己所欢喜的，家己想要安怎就安怎想，就表示你即个人所活出的你，毋是真正的你，是安怎？是一个互罪充满的你，互欲望来充满的你。即款的你，毋是上帝欢喜的，即款的你嘛，毋是上帝创造的。上帝是创造咱人，是用好放伫咱的内面，用上帝神下伫咱的内面。所以，当你若敢想你的时阵，就表示你所活的，毋是真正上帝爱咱活的心。表示你无上帝活命伫你的内面，若无上帝伫你的内面时，你就无法度看清楚你需要是啥物，你所扮演的是啥物。
啊，你若毋知你需要，你自然就袂去摕你所需要，摕你所欠缺。所以上帝要帮助咱提起迄个旧的心，就是要互咱看清楚，咱家己真真正正咱到底是啥物款的人。咱目前的状况、上面的情况到底是怎样？敢也有迄个贪心伫咱内面，也有迄个病惰伫咱的内面，也有迄个无定心伫咱内面，也有迄个无愿意做伫咱内面，也有迄个歹习惯伫咱的内面。上帝肉的心放伫咱内面是，会互咱家己亲像咧照镜共款，看出咱面倒位垃圾无好势，毋是看到准拄煞，看到就是爱甲咱讲，爱靠主来解决这个问题。好，亲像咱照镜的目的，就是为着要互咱的面清气，互咱的头毛洗好势，互咱的面貌仪容拢真好势。所以信仰就亲像一个镜共款咧照咱的心。咱心倒位有垃圾、污秽、无属于上帝创造咱的好的，才拢爱除去。因为这咱若无除去，咱就无法度活出咱家己的价值。就算是一个人，若毋知影讲伊是会晓扫涂骹的，伊嘛是徛伫遐看，伊毋知伊爱扫涂骹。总是当伊家己有一个心伫伊内面，知影伊的温数是会晓扫涂骹的时阵，当伊看到迄个问题有需要扫涂骹的代志发生的时阵，伊真自然就会去举扫帚到本斗，开始伫遐扫，毋免人讲，伊看到就会晓去扫。这是真自然的，因为咱每一个人拢上帝分配无共款的职分，无共款的专长，所以当你看到迄个问题时，真自然你就要将你的专长提出来。我会晓扫，我就假设会晓设计，伊甲伊摕手机面，哦，这挂路灯顶，会晓去买，伊就徛倒摆去买。会晓做，伊就举讲对开始定。每一人分工了，你会发现，奇怪啊，无叫你做啥物，也无分配你做啥物，为什么即件代志会当处理甲真好？就是因为合一。当咱若有上帝的心帮助咱重新来恢复上帝创造咱的水较好的时阵，咱嘛知影咱的温数，咱嘛真自然会知影咱的定位。看见迄个需要，就想到咱应该爱负责任，咱真自然去做。所以，当上帝叫咱遮侪人来到教会时阵，应该所有的问题拢爱得到处理，所有的需要拢爱得到补满，所有的欠缺拢爱得到帮助，所有人拢爱得到关心。因为咱每一个人来，上帝拢已经互咱有使命，甲迄个专长，会当加做别人的帮助。当咱若无法度得到人的帮助，就表示还有人还未明白好，还有人还未明白伊爱做啥物。当咱若无法度去帮助人，就表示咱还无够了解咱家己需要做的是啥物，这是一个真大的危险。人生若有一个问号，特别是信仰时，这是一个真大的危险。当咱若毋知咱要做啥物时阵，就表示咱嘛毋知咱爱得到啥物，更加毋知影咱会当用啥物。伊主要所有名内底，咱到底会当用伊的名，加做咱啥物款的帮助，这咱嘛毋知影。那安尼，咱的心真正就规日空空，咱的心真正对咱就无利益，甚至咱的心会变做是一个空的重担。好亲像互人感受袂到伊的信仰的好，上帝互我感动伫倒，信心互我充满伫倒，我拢毋知，只是知影逐礼拜安尼做礼拜，信仰就变做是一个重担。咱的信仰毋是要互咱做一个重担，当咱逐摆来的时候，就是搁一摆帮助咱重新来了解咱家己，要咱做到倒一个坎站。当小时光照咱，上帝互咱一个肉的心情，咱应该知影讲，咱内面阁有偌济无够了，做不够好的，咱爱家己为线伫遐。若我做无够好，过来我爱安怎做，会当进步。设定迄个目标，逐礼拜我就是爱进步偌济，进步偌济，日日进步，逐礼拜进步，逐年进步，安尼我的生命就愈来愈好。所以，当上帝互咱一个肉的心，是要爱咱。知影咱家己的健康，设定目标来成长。上帝毋是叫咱看别人，看咱家己，因为行招时是照咱家己，毋是要照别人。当咱照着咱家己时，爱知影咱家己倒垃圾，气无好势，还是胃无好势，爱装下咱家己做一个完全的。因为迄毋是干那咱互上帝欢喜尔。当咱家己若完全时阵，咱的生命会得到上帝祝福。你看的基督徒才有气力。
伊款的基督徒，才是真正上帝爱互咱。伊款的对基督徒，嘛才是咱所追求。上帝伊甲咱换一个肉身，就是要互咱明白这一切，佮互咱明白，咱家己毋嘛是所领受的恩赐是啥物，也要互咱知影，咱彼此是肢体的重要。我讲上帝互咱一个肉身，互咱了解咱家己的问题，咱家己的欠缺，咱家己的恩赐甲才情。当上帝互咱了解时，你嘛会发现，原来我是一个肢体。啥物意思？原来我是左手，原来我是右手，原来我是扮演手的角色，原来我是扮演脚的角色，原来我是扫涂骹，原来我是爱修理。你若了解这点时，你就会当发现一件代志。我需要对方才法度完成这个任务。当上帝若互咱的教会一个任务，修理部的，这个任务需要逐个人拢了解伊家己的专长，愿意为着主来做，这个使命才法度完成，这个任务才会当达成。所以，当你若了解时，你就会当发现讲，原来我需要对方，我需要其他人甲我斗相共，毋是讲我涂骹扫了就无代志啊。因为上帝互咱任务是爱修理部的。部咧爱修理好，才算任务完成。我扫了尔，嘛无算完成，只是完成一部分尔。我阁需要有人来修理部咧，有人挂布咧，有人来丢顶布咧，所以我需要其他的同工。所以，当上帝伊互咱一个肉身，就是要提醒咱需要彼此，咱需要其他的人来帮咱，诚做咱的帮咱来完成这个任务。所以，大先知影人爱去邀请其他人。有可能咱知影伊的恩赐是倒落，咱会当鼓励，也说我需要你，因为上帝互咱的任务无你无法度达成。若咱也毋知咧，你会当试做看嘛？你伫你试做的中间，伫你事后中间会偷偷去发现讲你的恩赐是倒落。你做时你才当了解，因为你若无做，你永远就毋知影你的专长伫倒落。咱的专长嘛是需要咱不断去做，才会当哪来哪留练，敢毋是？所以咱的信仰是爱学习的，咱的恩赐是要伫服侍中间去发现的。伫咱服侍中间，你会常常感觉，我对某一方面，当我若对音乐有恩赐，你听着音乐，你真自然，你就会晓唱，会晓合。有人一听着音乐，你讲哇，一场的礼拜，来当拜倒一首的圣诗，先安怎拜安怎做，会搁较好。真自然，圣神就感动你去做遮个工。所以大家咧安排迄个节日的时，有人讲我说你真有恩赐哦，你若会晓做？我讲其实我袂晓做，但是你若愿意有迄个心气去做的时阵，上帝就会帮助你。所以当我为着一个节日，为着一个节目，我伫遐咧想的时阵，伫遐祈祷的时，真自然伫我生活中间，迄个画面会一直走入来。你会当安怎做？搁较好，你会当安怎做？无共款的想法，你会当安怎做？会当无共款的效果。即个月嘛，好拄拄参是邱校长，捌甲我讲过，然后爱到极致安怎？智慧生，爱到极致智慧生，就是你若真正有迄个徛伫迄个问题顶面，自然你就有智慧，知影要安怎解决。你若有心想要解决迄个问题，就不怕有心人，天下也就无难事。只要看你有心要做啊，你若有心要做，上帝就互你。你若有心去做时，你就知影迄是毋是你的恩赐。当你若找着你的定位、你的恩赐时阵，你的人生就会哪来哪水，哪来哪好势。因为你会知影倒一方面是你上教的，真自然会晓去做，圣神的甲你同工的，会当做出真好的效果。所以我伫教学讲台时阵，我伫其他的教会分享，真侪人讲我讲扫涂骹简单啦，凊彩找一个来扫袂好啊。我讲咱会当逐个人拢掠扫帚来扫好嘛。咱就分100个土堆吼，100个土点涂骹，逐个人掠扫帚，搁分到看，会晓扫袂晓扫。扫涂骹无简单嘞，因为我家己嘛爱扫涂骹，所以我知影扫涂骹无简单。你扫帚爱有细面嘞，毋是咱分到摕落甲飞入去，你当那灰尘拢会轻微乖乖家己飞入去。你扫若无细面时阵，你会扫甲硬硬飞咧，灰尘扫乌袂走，走到尾啊，本来是一堆定定伫遐尔，互你扫一个烟仔规厝间，啊，一声你扫袂完。
阮若是扫帚会解决，即摆啊，搁摕底部4过7样飞甲规间啊，所以少有技术呢。所以上帝讲毋通看轻咱每一人的恩赐，甲咱所做工课。真侪时阵，你感觉迄个小可代志，啊，凊彩找一个嘛会晓，我讲凊彩找一个若会晓吼，这就无算啦。上帝就袂看这个做宝贝，就是因为伊每一件代志拢有伊的秘诀，拢有伊的技巧，拢有伊的智慧啦。所以当咱若伫听内面愿意为主来做，将咱的恩赐发挥出来，迄个听，迄个恩赐，就会当造就真侪诚侪正人的祝福。迄个你所侍奉的顶面，嘛会当发现你家己伫侍奉顶面的成就，迄款的受肯定、受祝福，迄款的互上帝神所充满，甲上帝同工迄种的甜蜜，就是遮尔啊好，遮尔啊水。后人看做像是你做到，但是你的心内永远拢知影，是上帝神咧带了我做遮个。所以上帝伊互咱一个肉的心，要帮助咱。互咱知影，咱是互相倚靠，才有法度来完成伊的使命。所以咱需要彼此，咱需要互相斗相共，咱需要共同来拍拼，咱需要互相来合作，才有法度成功。咱靠一个人无法度完成。咱用一个简单的例，若要摸一个西瓜好，有人的恩赐做正手，有人的恩赐做倒手。你想，你若干一直要靠你的正手，无爱去找人斗相共。你正手敢有法度甲一个西瓜抱起来，真困难。你若抱一个小玉仔，可能搁有法度。你若要摸一个西瓜，你讲干一支手要甲迄个西瓜安尼10外斤重，你讲要甲抱起来，毋是逐个人做会到。有人可能较粗勇，伊有法度啦，但是一般人可能做袂到，伊需要其他人斗相共。啊，其他人讲，若你是正手，就慢慢找一个倒手的，两手才会配合。啊，若倒手拢无愿意出来，啊，另外一个人。